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樊肥肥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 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《九州天空城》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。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名字就特别的奇幻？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组充满着青春气息的演员们啊，移步到我们的合影区进行拍照留念。有请我们九州天空城的各位演员来移步我们的合影区留念。来，有请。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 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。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樊肥肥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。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。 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组充满着青春气息的演员们啊，移步到我们的合影区《九州天空城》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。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名字就特别的奇幻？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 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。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。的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《九州天空城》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。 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名字就特别的奇幻？樊肥肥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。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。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。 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组充满着青春气息的演员们啊，移步到我们的合影区进行拍照留念。有请我们九州天空城的各位演员来移步我们的合影区留念。来，有请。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樊肥肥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。 关晓彤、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《九州天空城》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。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名字就特别的奇幻？樊肥肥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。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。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。名字就特别的奇幻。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组充满着青春气息的演员们啊，移步到我们的合影区进行拍照留念。有请我们九州天空城的各位演员来移步我们的合影区留念。来，有请。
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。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樊斐斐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《九州天空城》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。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剧组的所有演职人员们？有没有觉得听这个名字就特别的奇幻？刘畅、鞠婧祎、刘敏、赵健、阿丽亚、杨金城，欢迎各位。上影环亚和企业影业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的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出品的东方奇幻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，讲述了在神秘力量的我们而来的是电视剧《九州天空城》的剧组，我们要欢迎制片人樊斐斐、总导演杨磊、视觉导演陆贝科，还有主演关晓彤、刘驱使之下，人族和羽族在维系了短暂的和平之后，再度陷入到了剑拔弩张的战争局面所引发的故事。我们再一次欢迎。好的，我们也请这样的一组充满着青春气息的演员们啊，移步到我们的合影区《九州天空城》。